我们是一同翻开第六篇的纲要63页，我们一同把第六篇的篇题来读一次。得着神，好为着神的目的被神变化。好，首先我们简单的来看一下这边的读经的部分。好，那这一篇有三个大点，那这个读经的部分呢，也主要是对着这三个大点。首先，约伯记的42章的这6节，也就是我们等一下的第一个大点，讲到神在约伯身上的目的，特别是2节，我知道你万事都能，你的定旨是不能拦阻的。好，这个定旨在英文就是 purpose， 跟这个篇题的目的是同一个字。好，所以呢，这边就给我们看见神在约伯身上有一个定旨啊，这个定旨是不能拦阻的。那3节也说了，是神有一个旨意哦，神的旨意，谁有无知的言语使你的旨意隐藏？好，所以呢，神有个定旨，他有一个旨意在约伯的身上。好，那到了5节就说约伯就说，从前风闻有你，现在亲眼看见你。所以就是新约属灵的原则，看见神就是得着神。好，所以神有一个定旨，就是要约伯要能够得着他。好，所以这个就是第一个大点主要的经文。那这个第二个大点呢，是4章的部分。4章10节到18节，这个部分是第二个大点所讲到关于变化的这个大点。那3章8节9节跟5章18到20节，这5节就是第三个大点，讲到执事。特别执事有三方面，新约的执事有三方面。3章8节给我们看见纳灵的执事，3章9节给我们看见称义的执事，5章18节给我们看见和好的执事。好，所以呢，这个3章跟5章的就是这个连于第三个大点，给我们看见新约的指示。好，感谢主。那我们视频弟兄姊妹，我们来两两导读一下第一个大点和其中的终点，好吗？阿们。好，感谢主，我们导读停到这边。我们是不是请弟兄姊妹把第一个大点来念一次？神在约伯身上的目的是要他成为活在属天意象和神经纶实际里的人。好，所以第一个大点就给我们看见，神在约伯身上有一个目的，就是要他成为活在属天意象和神经纶实际里的人。第一个终点说，约伯的经历乃是神在他神圣经纶里所采取的一个步骤，要对自满的约伯实行销毁并剥夺，好将约伯拆毁，使神能有一条路用神自己重建约伯，并将约伯引进对神更深的追求，使他能够得着神，而不是得着神的祝福或凭他自己的完全和纯全而有的成就。那这边很多的经节弟兄在信息里都有跟我们提到，主要就是关于那个更深的追求。
好，所以在腓立比书，我们看见保罗只有一件事，就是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向着标杆，也就是最完满的享受基督这样的标杆，要竭力追求。好，那历代志那边讲到，我们需要时常寻求他的面。好，那历代志下，我们要立定心意，寻求耶和华。特别像乌西亚，乌西亚在历代志下26:5那边就说，乌西亚定意寻求神。哦，那然后这个另外在约西亚，约西亚在他这个作王第八年就寻求他主大卫的神。好，那在诗篇我们也看见，我们要这个有一件事，我曾求问耶和华，我仍要求问。哦，就是一生一世住在耶和华的殿中，瞻仰他的荣美，在他的殿里求问。诗篇105要时常寻求他的面，119:2要全心寻求他，10全心寻求他。好，所以这个都说出我们对神要有一种更深的追求。我们要定义寻求神，我们要时常寻求神，我们要全心寻求神，我们要忘记背后，努力面前，向着基督竭力追求。好，那这一个点很长，所以简单的说，就是约伯的经历是神的一个步骤，神在他经纶里所采取的一个步骤。是什么步骤呢？简单的说，就像约伯拆毁，好能够有一条路使神能够重建约伯。他为了要重建，他必须要有一条路，为了得到这个路，他就要把约伯现有的东西都拆毁，他就要为了要拆毁，他就采取了一个步骤。所以神所有这些的环境，约伯的经历就是神的一个步骤，要来拆毁约伯，好得做一条路，使他能以他自己来重建约伯，使约伯能够把约伯引进对神更深的追求，好使约伯能够得着神自己，而不是任何其他的祝福或者他自己的存权这些的事物。好，这个就是第一个终点。那第二个终点呢，主要是来自诗篇73的这个26的注解，他说，不在意神的人也许赢得许多事物，并且似乎也兴旺，然而在意神的人会受神限制，甚至被神剥夺许多事物。神对寻求他者的目的是要他们在他里面得着一切，而不被打岔离开对他自己的享受。所以诗篇73我想我们 都很熟悉，就是这个在2说，这诗人说，至于我，我的脚几乎失散，我的脚步险些滑跌，我见恶人兴旺就嫉妒狂傲人。他说这个16说，我思索要明白这事，眼看时系为难，就是他看见恶人兴旺，他就这个要思索明白这事，眼看时系为难。那17就是个转捩点，等我进了神的圣所，我才看清他们的结局。其实真正最宝贵的是25:26那边说，除你以外在天上我有谁呢？除你以外在地上我也没有所爱慕的。26后半说，但神是我心里的磐石，又是我的业份，直到永远。哦，所以这个就给我们看见诗人从这个不解说为什么恶人会亨通的这样的情形，转了至终呢，就以神为他所要追求、所要得着的业份，神是他的一切。好，所以这个就给我们看见，在意神的人反而会受限制，不在意神的人可能会兴旺，在意神的人反而会经历被剥夺，就是因为神对寻求他的人有一个目的，是要叫他们在他里面得一切，不被打岔离开对神自己绝对的享受。好，第三个终点，这个回到约伯记的，神对付他圣名的目的，这个也是我们第三个标语，乃是要使他们倒空一切，单单接受神，做他们所赢得的。神心头的愿望乃是要我们完满的得着他，做生命，做生命的供应，并做我们全人的一切。好，所以这边讲到神的目的，讲到神的愿望，神的目的是要我们倒空一切，单单接受神，做我们所赢得的。那神的愿望呢，就是要我们完满的得着他，做生命，做生命的供应，并做我们全人的一切。
好，那第四跟第五个终点就讲到这个需要重新构成。好，第四个终点说，我们要活在神经纶的实际，同他神圣的分次里，就需要神将他自己建造到我们内在的构成里，使我们全人被基督重新构成。好，所以我们需要被基督重新构成。所以这一个终点重点就是我们需要被基督重新构成。第一个小点说，如保罗的书信所揭示的，神对付我们的目的乃是要剥夺我们一切的事物，并销毁我们，好叫我们更多得着神。那这个是我们个人需要更多得着神。那第二个小点呢，就是召会的建造，这跟召会也是有关的。召会的建造是借着基督安家在我们心里，就是借着他将自己建造到我们里面，使我们的心，我们内里的构成成为他的家。哦，所以我们需要被重新构成。哦，不仅我们自己借着这样更多得着神，教会也借着，因为我们这样子的借着让神让他做到建造到我们里面，安家在我们的心里，而能够得着建造，使我们能够成为他的家。好，那这个是第四个终点，讲到重新构成。第五个终点就讲到重新构成，成为一个神与神构造到人里面，人也构成到神里面的一个实体。好，所以第五个终点我们一同来读，在基督里，神构成到人里面，人也构成到神里面，神与人调和在一起，成为一个实体，就是这位神人。这还是神在他经纶里的目的，是要使他自己成为人，为要使人在生命和性情上成为神，但无份于神格。好，那这边这个主要的经文就是撒下七章十二到十四节上。好，这边的重点就是在十二节，我们看见我必兴起你腹中所出的后裔。那到了十四节呢，他就说我要做他的父，他要做我的子。好，所以呢，这个神的兴起，大卫的后裔要成为神的儿子。好，那这个呢就对应到罗马书一章三节和四节，那边说论到他的儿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按肉体说是从大卫后裔生的，这个就对到了撒下七章十二节，兴起你腹中的后裔。然后呢，按圣别的灵说是从死人的复活以大能标出为神的儿子，这个就对到了这个七章十四节，他要做我的子。好，所以神呢在基督里做到大卫的这个谱系里面得着了一个后裔，好，就神将自己做到人的里面。好，所以呢这个神呢就穿上了人性，那在这个他的复活里呢，就把这个他所穿上的人性也拔高到神圣的儿子名分里，而把人呢也构成到这个，也做到这个神里面。好，所以就这样一去一回，就得着了一个实体啊，就是这个使他自己成为人，我要使人在生命和性情上成为神，但无份于神格。好，所以主耶稣是第一个那个原型，而我们是大量的复制。好，所以他自己是这一位神人，那我们是这个神人的许多复制。好，所以呢，我们是在生命和心灵上成为神，只是我们无份于神的神格。好，感谢主。所以这个就是这个第一个大点。这个第一个大点呢，这个就我们看见神在约伯身上的目的，是要他活在属天的意象和神经纶实际里的人。好，第一个终点我们看到神在他经纶里采取的一个步骤，为了要拆毁约伯，还有好得着一条路，哦，让他能够以他自己来重建约伯，使他能够有个更深的追求来得着神自己。所以呢，神对寻求他的人会剥夺，哦，会限制他们的目的，就是要他们得着在他里面，在神里面得着一切。那所以神对他圣民的目的是什么呢？就让他圣民单单的接受他，做他们所赢得的。神的心愿呢，就是要我们接受神做我们的一切，做我们生命的供应，做我们的生命，做我们全人的一切。好，那感谢主。那我们呢，就需要这样子的被重新构成。
好，所以我们自己呢，需要借着这样的拆毁，重新构成，而更多得着神。那教会呢，也借此能够得着建造，基督更多安家在我们心里，使用那个使神能够得着一个家。所以呢，在基督里，神被构成到人里面，人也被构成到神里面，成为一个实体，就是这一个神人。好，这个也说出了神的目的，就是他自己要成为人，好使人在生命和性情上成为神，但无份于神的神格。好，是两两对讲一下第一个大点。阿们。好，感谢主，我们就对讲到这边。那我们请弟兄姊妹们现在来两两导读一下第二大点，还有其中的四个重点。阿们。好，我们就导读到这边，我们一同来读一下第二个大点。神的经纶乃是神借着成为肉体，成为在肉体里的人，好使人在那灵里借着变化成为神，为着把神建造到人里面，并把人建造到神里面，以得着一个团体的神人。好，所以这一个大点主要就讲变化这一件事。好，那有四个重点。第一个重点是讲到永远并三一的神的变化。好，那第二个重点讲到就是三部分人的变化。好，那第三个重点讲到是什么呢？就是讲到这个变化乃是一种的迁移。那最后第四个重点讲到的就是我们的变化是在里面进行的，可是外面需要有经历圣灵的管制。好，所以这个就是第二个大点的四个重点。那第一个重点，我们是不是等一下一同来读一下？永远并三一的神成为人，所经过最奇妙、超越、奥秘并包罗万有的变化，乃是神在人里面的行动，
为着完成他永远的经纶。好，这些纲要主要是出自在信息里面有讲，出自罗马书结晶读经。好，那边就讲到说，永远必三一的神，他有一个最奇妙、超越、奥秘，并包罗万有的变化。好，简单来说，就是这一位三一神有一个变化，这个变化呢，乃是神的行动，可是是神在人里的行动，为了完成他永远的经纶。好，所以在弥迦书五章就看见，他是从亘古、从太初而出，这个出呢是复数 going forth， 所以他是一直不断的出。哈，所以他成为肉体是他的出。人性生活是他的出，定死复活升天成为那灵进到我们里面，再从我们活出来，都是神这个从亘古从太初而出的许多的出的许多的出哈，阿们。好，所以呢，神不断的有这样子一种，那这个就说出了神这位三一神的变化是在他是在人里面的行动来完成神永远的经纶。那第一个小点说，这些变化是三一神成为一个神人所经过的过程，这个过程也是复数，将神性带进人性里，使神性与人性调和，作为原型，以大量复制许多神人，他成了三一神具体的化身，将神带给人，使神成为可接触、可摸着、可接受、可经历、可进入并可享受的。好，特别是在约翰福音一章十四节，化成了肉体，支搭帐幕在我们中间，丰丰满满的有恩典有实际，我们也见过他的荣耀，正是从父而来独生子的荣耀。所以子在他的成为肉体中成了这一个帐幕。好，所以就使神根据帐幕的图画，这位神在他的成为肉体里就成了可接触、可摸着、可接受、可经历、可甚至是可进入，并且是可享受的。阿们。那第二个小点呢，是用何西阿书进一步给我们看见。何西阿十一章四节，神说到这些变化，说我用慈神爱所牵引他们。慈神直译人的神是复数，爱所也是复数，这词指明神用他神圣的爱爱我们，不是在神性的水平上，乃是在人性的水平上。神的爱是神圣的，却是在人的神里，也就是借着基督的人性来临到我们。所以这个慈神啊，或这个人的神是复数的，就表示他有许多。好，所以呢 ，A 小点就是说，神所借以牵引我们的绳子是种种的变化、种种的过程，因为它不是只有一条，它是复数，包括神基督的成为肉体、人性生活、定死、复活和升天，借着基督在他人性里的这一切步骤，神在他救恩里的爱才临到我们。所以乃是这样，借着这样的慈神和爱所，神就要来牵引我们，或者说就吸引了我们。在耶利米书三十一章三节，我以永远的爱爱了你，因此我以慈爱吸引了你。这个吸引跟牵引是一样的字。好，所以呢，他是以永远的爱爱了我们，却是在人性的水平上临到我们。好，是就从这个人的神给我们看见的。而人的神呢，又是复数的，就说出了神所牵引吸引我们的这个绳子，是他所经过的种种变化、种种的过程。借着这样子，他这个爱就临到了我们。B 小点说，在基督之外，神永远长存的爱，就是他不变征服人的爱，在我们身上就无法得胜。神不变的爱是得胜的，因为这爱是在基督里，同着基督，借着基督，并为着基督的。神永远长存的爱总是得胜的，虽然我们有失败和错误，神的爱终必得胜。感谢主。好，所以神的爱是总是得胜的，主要是因为他是在基督里的。好，第二个重点来说，三部分的人的变化，就是讲到我们的变化了。我们的三部分就是灵魂体的变化，三部分之人的变化是神的，也是神的行动，要使人成为神。
使人被经过过程并终极完成的三一神所构成。在神向约伯的显现中，约伯看见了神，使他得着神，好为着神的目的被神变化。这个就是偏题，所以这个点就给我们看见，这个神向约伯的显现叫他看见他，好得着他，是为了要使约伯能够为着神的目的来被神变化。好，那这个就给我们连到零后三章十六到十八节，特别是在三章十八节那边说，我们好像镜子观看并反照。好，所以约伯看见神，我们也要观看来看神，就好像这个零后十三章所讲的，我们像镜子观看并反照他，就渐渐变化，成为与他同样的形象。所以这个就把我们把看见神跟变化就连在一起了。约伯看见神得着神，根据零后三章，当我们观看神、看见神的时候呢，我们就反照他，而且我们也就渐渐变化，成为与他同样的形象。好，第一个重点说，看见神的结果是我们被变化成为神的形象，因此我们越在灵里观看他这终极完成的灵，就越将他一切的成分作为神圣的元素接受到我们里面，以排除我们老旧的元素，使我们全人成为新的。我们基督徒的生活不在于外面的改变，乃在于从里面被变化。所以我们之所以可以说观看神的结果是我们被变化成为神的形象，主要就是根据零后三章十八节的那个观看，还有那个就渐渐变化。那第二个小点说，我们借着心转向主，以没有帕子遮蔽的脸观看并反照他，就能天天留在变化的过程中。没有帕子遮蔽的脸就是转向主的心。所以有时候我们观看却是有帕子，就好像以色列人在诵读摩西书的时候呢，帕子仍然留在他们 的心上。所以呢，他们的心没有转向主，所以这个没有转向主的心就是帕子。所以换句话说，若是我们转向主，我们就是一个没有帕子遮蔽的脸。我们的心若是转向主，我们就有一张没有帕子遮蔽的脸。所以我们需要转向主，我们的心需要转向主。好 ，A 小点，我们是不是一同来读一下？心转向主，就是爱主。我们越爱主，我们的心向主就越敞开，他就有路从我们的灵扩展到我们心的各部分。好，所以第一个小点讲 ，A 小点讲到的就是我们要爱主。心转向主，首先我们要爱主。那 B 小点说，心转向主，把心向主敞开，是我们生命长大的秘诀。我们可以借着简单的告诉主：“主啊，我爱你。”我要讨你的喜悦，而向主敞开我们的心。好，所以 B 小点就说，我们心转向主，也就是向他敞开。我们要爱主，我们要向他敞开。C 小点说，我们一天过一天，在一切的境遇中观看主，就反照主的荣光，并渐渐变化成为主的形象，从荣耀到荣耀。所以若是我们这样不断的敞开心爱他而观看他，我们就要渐渐变化成为他的形象。那第一小点就是一个这个 D 跟 E 就是个反面 的例子了。许多基督徒不喜乐，因为他们里面的圣灵不喜乐。我们的心若不转向主，不让主的灵从我们的灵扩展到我们的心，换句话说，我们拘禁了这个他的灵，我们定规是拘束下沉的。所以当我们不喜乐的时候，很可能是我们不让主，我们心没有转向主，而不让主的灵扩展到我们的心里，我们就感觉是拘束和下沉的而不喜乐。那一小点说，主的灵在哪里，哪里就有自由。可主灵在我们里面了，我们应该都是自由的人，为什么会觉得拘束不喜乐呢？就是我们的心没有转向主。若有人说聚会沉闷，这个沉闷英文就是 boring， 就是无聊啊。若有人说聚会沉闷，我们就要领悟，那是他自己里面 bored， 是他自己里面无聊啊，自己里面沉闷。然而，当我们的心转向主，我们就享受那灵做我们的自由。所以，常常不是聚会的问题，是我们自己需要转向主。好，叫我们在灵里得着主的灵的释放，我们能够得着自由。那灵在主的灵在哪里，哪里就有自由。好，释放的灵有一路扩展到我们的心的各部分，我们就得释放。
超脱且自由。这个自由呢，就是荣耀，就是神的同在和神的显出。我们觉得高尚、尊贵、光荣，因为我们正在被变化成为他的形象。所以不仅是自由，这个自由更是荣耀。好，所以就从荣耀到荣耀，因为我们就把神彰显出来了，这是神的同在和神的显出。好，感谢主。所以第三个终点就接下来讲迁移。好，我们一同来读一下第三个终点。变化使我们从一个形状，旧人的形状，迁移到另一个形状，就是新人的形状。主乃是借着基督之死的杀死来完成这变化的工作。好，所以变化是从旧人的形状迁移到新人的形状，而这个呢，是借着基督之死的杀死来完成这样的工作的。第一个小点说，在林后四章十节，保罗说，我们身体上常常带着耶稣的致死，这个致死的意思就是杀死，基督的死杀死我们。第二个小点说，基督的死乃是在复活的灵里，那灵是基督之死及其功效的应用。好，在出埃及记这个30章22到25节，这个复活的膏油，这个圣膏油的，我们就看到了这个有末药，这个我们看见那个末药就像表征基督的死。然后呢，还有这个香肉桂，还有菖蒲，还有桂皮，所以呢，这个就给我们看见，这个死乃是复合在那灵里的。换句话说，我们要经历基督的死杀死我们吗？我们需要在经历这个复合的灵在里面涂抹，而经历基督的死的功效的应用。好，那基督徒的生活是一直在复合之灵的致死下的生活。这种每天的致死是由于内住之灵以环境为致死的器械所完成的。器械其实就是工具，主还是需要一点外面环境作为那个器械，作为那个工具，好来使我们能够被致死。那第四小点说，在神的神圣主宰和主宰的安排之下，万有都互相效力，借着基督之死的杀死，使我们得变化，叫我们得益处。罗马8章28节里的益处与物质的人事物无关，只有一位是有益处的，就是神。好，那这个地方就是在英文里面这个益处就是 good。 好，那这个在路加18章19节，耶稣对他说，你为什么称我是良善的？除了神以外再没有是良善的。这个良善也是 good。 好，那所以呢，万有互相效力叫我们得 good， 这 good 只有一位，只有神是 good。 好，所以只有神是良善的，有益处的。好，所以我们要得益处，其实并不是得所有物质的事物，而是要得着神。好，所以 A 小点说，一切与我们有关的人事物都是圣灵工作叫我们得益处的凭借，好加给我们美福。这个美福又是 good， 在英文就是三一神自己。所以在诗篇68篇19节上，天天加给我们 good 的主。好，所以我们要天天让主把美福加给我们。那这个美福事实上就是三一神自己，因为只有他是好的，只有他是良善的，只有他是有益处的。好，那创世纪50章20节，约瑟说，神的意思原是好的。所以他所遭遇的虽然是不好，这个他的哥哥的意思也是要害他，但他知道神的意思原是好的。哦，这好的又是 good。 好，所以神的意思是 good， 他自己本身就是那个 good。 哦，那神要安排一切的环境，万有的互相效力叫我们得个 good。 哈利路亚，所以这一切要成为对我们有益处。阿们。 That's very good. Amen. 好， B 小点说，一切与我们有关的人和处境都是神的灵所安排的，为要配合他在我们里面的工作，使我们被变化并磨成神长子的形象。第四重点说，我们经历圣灵的管制时，变化就在我们里面进行。第一小点说，那灵是在我们的里面工作，是为了我们构成新的琐事，但那灵外面的工作是借着我们的环境拆毁我们天然琐事的每一面。所以这有一个相对的，一个是那灵在我们里面的工作是要构成天然的琐事，那那里外面的工作是借着环境要拆毁天然琐事的每一面。好，所以里面的工作呢是要构成新的琐事，
外面的工作呢是要拆毁天然的琐事。所以第二个焦点就是说，我们应当与内里运行的灵合作。所以对于里面的工作，我们要合作；为里面的工作，我们要与灵合作。那并接受神为我们所安排的环境，是对于神所安排的环境，外面的环境我们要接受，里面的工作要合作，外面的工作要接受。好，所以这样子呢，我们就能够使大灵在我们身上进行它变化的工作。好，这个是第二个大点，给我们看见变化。我们再简单的看一下。第二个大点说，神的经纶就是神要借着成为肉体，成为在肉体的人，好使人在纳灵里借着变化而成为神，把神建造到人里面，并把人建造到神里面。所以这位三一神呢，则他经历一个奇妙的变化，就是他在人里面的行动来完成神的经纶。那这个变化呢，就是要产生，就是他所经过的过程要产生一个原型，使他成为可接触、可摸着，甚至是可进入、可享受的。那这样子一个的变化呢，也就是那个人的神跟爱所要来牵引我们，要来得着我们。那这个爱呢，是在基督里的，所以呢，他是得胜的。我们虽然会失败和错误，但神的爱终必得胜。那说到我们的三部分人呢，我们也要经过，我们也需要经历变化。这个变化呢，也是神的行动，是要使人来成为神，好，使人被经过过程的终极完成三一神构成，好，而被神变化。那这个被神变化呢，就是被，就是要看见神而被变化成为他的形象。这个在于我们的心要转向主，我们要爱他，我们要向他敞开，好，我们要这个要观看他，就使我们能够被变化，而得着自由。这个得着自由呢，之中就是荣耀，使我们能够成为神的显出。那接下来变化呢，也是一种迁移，把我们从旧人的形状迁移到新人的形状。这是借着基督之死杀死来完成的。那这个死杀死我们，这个死呢是在复活的灵里，所以我们需要这个一直在复活之灵的致死下来经历这一个。那也需要外面的环境作为那个致死的器械来配合来完成。那这一切呢，都是叫我们能够得益处，就是叫我们能够更多的得着神，我们能够磨成神长子的形象。那最后我们需要外面的圣灵的管制，我们里面圣灵在我们里面做工，要来重新构成我们新的琐事。他也在外面环境上的安排来做工，要拆毁我们天然的琐事。所以对里面的工作，我们需要与圣灵配合。对于外面的工作，我们需要接受圣灵在环境中的安排，好叫我们被变化。我们是不是两对讲一下第二个大点？阿们。
好，感谢主，我们就对讲到这边。那接下来我们要进到这个第三个大点，我们是不是要请弟兄姊妹们来两两导读，享受一下第三个大点和其中的终点。阿们。好，我们导读到这边，我们一同来读一下第三个大点。执事是由启示加上苦难所产生的，我们所看见的是借着苦难而做到我们里面，因此我们所供应的乃是我们的所事。有时候觉得我们可能那个约伯没有这样的启示。好，那我们感谢主，我们知道这个重大的问题，还有重大的答案。可是也不见得就真的构成到我们里面啊，所以这点还提醒我们，执事是由启示加上苦难所产生的，所以我们也需要经历类似同样的这个原则的环境，有剥夺哦，有一些的限制，好叫我们所接受的启示能够真实的构成在我们里面。那另外我也分享一处这个注解，约伯记的注解给弟兄姊妹参考，就是有这第三大点哈，为什么有这个第三大点？他说这个在38:1的注一，他说这个神的显现也含是神要帮助约伯认识他是在错误的范围里，这范围就是在他的完全正直和纯全上建立自己作为旧造里的人。约伯以这些事为荣，但神认为这些事乃是拦阻，需要被剥夺，使约伯能接受神的性情、生命元素和素质，因而新陈代谢的变化成为神人，就是在新造里彰显神，并将神分赐给别人的人。好，所以呢，根据这一个注解，我们经历这个变化，成为神人，并不只是为着我们自己能够彰显神，更是要成为一个能将神分赐给别人的人。好，所以呢，我们不仅自己被变化彰显神，我们还能够产生一种的执事，或一种的功用，一种的服事，能够供应我们的所事。好，所以第三大点说，执事是由启示加上苦难所产生的，我们所看见的是借着苦难而做到我们的里面，因此我们所供应的乃是我们的所事。第一个终点说，执事的人数虽多，但只有一个执事，就是为着成就神新约经纶的新约执事。我们与基督同工，乃是要完成这唯一的执事，将基督供应人，以建造他的身体。好，所以当我们被构成的时候，我们要看见有几个执事呢？只有一个执事，就是这个为了成就神新约经纶的新约执事。做什么呢？要将基督供应人，以建造他的身体。这就是这个独一的执事。那第二点呢，就是给我们看见他还是有团体的，有各个肢体的这一面。所以整体而言，身体有一个唯一的团体执事，但因这执事乃是基督身体的侍奉，而且因着身体有许多肢体，所以众肢体都有各自的执事，为着完成那唯一的执事。所以我们作为基督身体的许多肢体，
我们都有我们因着主在我们上所制作而有的那个功用，那个服事或那个职事。而这个职事呢，不是为着自己，而是虽然有各自的职事，却是为着完成那唯一的职事。就要身体的，现在许多肢体在同时在进他们各自的功用，可他们这各自的功用并不是独立进功用，而是团体的进一个我现在正在说话的这一个功用。哦，所以我们虽然有许多的职事，我们却是要完成那唯一的职事。哦，因为这个乃是团体的职事，是基督身体的侍奉。好，第三个重点，这职事是为着供应我们所经历的基督，并且是由对基督之丰富的经历，经过受苦消耗的压力，以及十字架杀死的工作而构成、产生并形成的。所以这职事是供应什么呢？供应我们所经历的基督。哦，那这个呢，是由对基督之丰富的经历，经过受苦消耗的压力，十字架的杀死的工作而构成、产生并形成的。好，这样子我们就能够有这个所经历的基督来供应人，为着完成这个职事。那这个职事有三方面，所以三个小点其实就是前三个小点就是三方面，并且连于新的复兴的三方面。第一个小点说，那灵的职事使我们供应基督做那赐人生命的灵，我们借此就达到神圣启示的高峰。弟兄在信息里着重的讲到启示录22:17，那灵和心腹说。所以借着这个纳灵的执事，至终我们就与这个终极完成纳灵作为终极经过过程，并终极的完成的三一神是一。换句话说，我们与纳灵成为勇士的对偶。所以呢，就是神成为人，使我们在生命和性情上，但不在神格上成为神，而神使这一位成为配偶，成为对偶。所以这个呢，就达到神圣启示的高峰。他们在那边是一的来说，那第二个小点呢？义的执事使我们供应基督，不仅做我们客观的义，也做我们主观活出的义，使基督得着真正的彰显。我们借此就进入神人的生活。我觉得特别在腓立比书3:9，保罗说：“不是有自己那本于律法的义，乃是有那借着信基督而有的义，就是那基于信。”本于神的义。那另外呢，在启示录19:8，又赐他这个得穿明亮洁净的细麻衣，这细麻衣就是圣徒所行的义。好，所以呢，不仅有基督做我们客观的义，还有我们主观活出所行的义，使基督能够得着彰显。这个就是我们所进入的神人的生活。好，那第三个小点呢？和好的执事，第三方面是和好的执事，是我们供应基督做和好的话语，好将神的子民带到他们的灵，就是至圣所里，使他们成为在灵里的人。我们借此就在基督那牧养人的天上执事里，与基督是一，按着神牧养人。在5:18，我们看到和好的执事啊，19他说。叫世人与他自己和好啊，这个是第一步的和好，就是使罪人和与神和好。那20呢，有第二步的和好，他说：所以我们为基督做了大事，就好像神借着我们劝你们一样，我们替基督求你们要与神和好。随着进一步的和好，是指信徒能够进到至圣所里的，经过幔子进到至圣所里，与神进一步的和好。所以呢，我们要若是能这样子进这个和好的执事，我们就是与基督那牧养人的天上执事里与他是一，来按着神牧养人。所以这个纳灵的执事就是说出就达到神圣启示的高峰，义的执事就给我们看见，我们就此就进入神人生活。和好的执事呢，就是我们能够按着神来牧养人。所以第四个小点就是说，我们完全进入这样一个美妙执事的三方面。主就有路带众召会进入一个新的复兴。好，第四个重点，患难是恩典连同基督一切丰富甜美眷临和化身。恩典主要是以患难的样式眷临我们。好，所以讲完这个前面的，我还是要讲一下患难。好，患难是恩典的连同基督一切的丰富的甜美的眷临和化身。
阿们。第一个小点说，借着患难，基督的十字架在我们天然所事上致死的功效，就借着圣灵应用在我们身上，使复活的神有路将他自己加到我们里面。通常借着患难，我们会像更柔软，会更敞开，甚至有些我们以前已经得着了会被拆毁，使神能够得着一个路，复活的神有路将他自己加到我们的里面。第二小点，患难生忍耐，忍耐生老练，老练就是蒙称许的品质，蒙称许的品质或属性是忍受并经历患难和试炼的结果。这个是根据罗马书5:3-4那边说，患难生忍耐，忍耐生老练，这个老练就是一种得这个蒙称许的品质。好，第五个终点我们一同来读，神已将他自己这爱随同所赐给我们的圣灵浇灌在我们心里，做了我们里面的动力，叫我们在一切患难中得胜有余，所以我们忍受任何患难时都不至于蒙羞，反而活基督，好显大他。所以第四终点这个患难是与恩典有关。第五终点呢，给我们看见神的爱浇灌，借着所赐给我们的圣灵浇灌在我们心里，使我们能够在一切患难中得胜有余。好，所以这个就是第三个大点，我们再回头简单看一下。这个大点给我们看见执事，执事是由启示加上苦难所组成，所以我们所看见的借着苦难呢，就做到我们里面，所以我们供应的就会是我们的所事。好，那首先呢，这个执事乃是独一的执事，是一个执事要来完成神新约经纶里的新约执事。可是呢，我们这个执事又是团体的执事，它是个基督身体的侍奉，所以我们作为身体上的肢体，我们都有我们各自的执事。可是我们的各自的执事乃是为着完成那唯一的执事。那这个执事呢，是就是要供应我们所经历的基督，借着环境这个苦难消耗的压力啊，十字架致死做到我们里面的，我们能够供应人来进这个执事。这个执事有三方面，第一个呢就是义的执事，义的执事至终哦不纳灵的执事，那就至终呢使我们能够达到神圣启示的高峰。第二个方面呢就是义的执事，义的执事感谢主，不仅有基督做我们客观的义，也做我们活出的主观的义，而达到神人的生活。那第三个方面呢就是和好的执事，我们尽和好的执事牧养人和将人带进他们的灵里，成为属灵的人，在灵里的人，而这样子来照着神与天上基督天上牧养的执事合作，来照着成牧养人。那借着我们这样子一同的进这个美好的这个美妙的执事的三方面，我们就能够这个带众召会进入一个新的复兴。那在患难上呢的患难呢，乃是这个恩典连同基督一切这个甜美的眷临和化身。感谢主，虽然借着患难主就有路能够将自己做到我们的里面，那患难呢也是我们产生一种蒙称许的品质。那不仅有恩典，我们也有神的爱，借着所赐给我们的圣灵浇灌在我们心里，使我们在一切的环境里面患难中能够得胜有余，不致蒙羞，反而活基督，并且显大他。好，我们试着两两把这个大点对讲一下。阿们。